石灰吟，作者于谦。千锤万击出深山，烈火焚烧若等闲。粉骨碎身全不怕，要留清白在人间。石灰吟，作者于谦。 千锤万击出深山，烈火焚烧若等闲。粉骨碎身全不怕，要留清白在人间。石灰吟，作者于谦。千锤万击出深。 散，烈火焚烧若等闲，粉骨碎身全不怕，要留清白在人间。